在光怪陸離的娛樂圈名利場中，明星的婚戀狀況始終是大眾茶餘飯後最津津樂道的談資。當聚光燈追逐着每一段情感的波瀾，當社交媒體的每一次風吹草動都能被解構為分辨的蛛絲馬跡，任嘉倫與薛歡這對夫妻，卻宛如一座悄然矗立的孤島，以近乎決絕的沉默對抗着外界的喧囂。尤其是妻子薛歡，這位曾經踏足演藝圈，本該在鎂光燈下綻放光彩的女演員，自衝如任嘉倫列為連理後，便以一種令人嘆為觀止的隱忍姿態，徹底消失在了公眾視野之中。哪怕外界關於分居的傳聞甚囂塵上，甚至狗仔指名道姓地爆料，他依舊巋然不動，仿佛將沉默二字刻入骨髓。人們不禁要問，這位被任嘉倫真視聘公開保護在身後的女人，到底有多能忍？她的隱忍背後，究竟是委曲求全的無奈，全是看透世事的另一種清醒？要解答這個問題，我們首先得把時間的指鉗撥回到10多年前，去探尋這段感情最真實的起點。那一年是2011年，彼時的任嘉倫還叫任國超，一個聽起來有些樸實甚至帶着點零頭青氣息的名字。他剛從乒乓球運動員的身份中走出來，因為傷病不得不放棄了那條充滿汗水的體育之路，轉移一頭扎進了前途未卜的娛樂圈。那時候的他沒有資源，沒有人脈，只有一腔熱血和對舞台的渴望。他在韓國做過練習生，忍受着常人難以想象的訓練強度和孤獨，回國後只能在各大劇組跑龍套，住着狹小潮濕的出租屋，為了生計和渺茫的機會四處奔波。生活對於那時的任嘉倫而言是沉重的，是看不到盡頭的黑暗隧道。而就在他最落魄、最寂寂無名的時候，薛歡出現了。彼時的薛歡境況要比任嘉倫好上不少。他畢業於中央戲劇學院，是科班出身，有着紮實的表演功底，並且已經能夠接到一些戲約，在演藝圈算是有了一席之地。兩人因舞蹈和工作列緣，很快便確定了戀愛關係。那是薛歡花樣年華裡最寶貴的一段時光。他沒有嫌棄任嘉倫的貧窮和看不到未來的迷茫，反而毅然決然地選擇了陪伴。他不僅用情感慰藉着這個在低谷中掙扎的男人，更是在經濟上給予了無私的支援。據知情人透露，在最困難的日子裡，薛歡甚至變賣過自己的首飾來補貼家用，用以支撐任嘉倫的演藝夢想。這份恩情對於一個男人而言，是足以銘記一生的重量。這種陪伴不僅僅是物質上的接濟，更是精神上的支撐。任嘉倫在無數個試鏡失敗、懷疑自己的夜晚，是薛歡陪在他身邊，一片片幫他練習台詞、分析角色心理，鼓勵他不要放棄。可以說，沒有薛歡那幾年毫無保留的付出和陪伴，就不會有後來那個在鏡頭前自信從容的任嘉倫。2013年，兩人甚至一起參演了電視劇《通天敵人傑》，任嘉倫擔任男主角，薛歡則在劇中飾演一個名為冷月的小角色。在片場，他們是配合默契的同事；在鏡頭外，他們是相濡以沫的愛人。那是薛歡演藝生涯中為數不多的高光時刻，也是兩人最後一次在熒幕上的交集。如果按照正常的劇本發展，薛歡完全可以借着與任嘉倫合作的東風，加上自己中戲畢業的專業背景，在演藝圈闖出一番名堂。畢竟在娛樂圈，夫妻檔、情侶檔聯手撈金、互相抬轎子的案例比比皆是，這幾乎是成本最低的走紅方式。然而命運在這裡拐了一個彎。2016年，在任嘉倫的事業依然不溫不火的時候，兩人低調領證結婚。沒有盛大的婚禮，沒有鋪天蓋地的通稿，甚至連很多圈內好友都未曾邀請，只是雙方家人簡單吃了毒飯，算是給這段長跑5年的戀情一個交代。如果說領證結婚是薛歡隱忍的開始，那麼2017年任嘉倫的爆紅，則真正將他推向了隱形人的深淵。2017年年初，電視劇《大唐榮耀》播出，誰也沒想到這部戲潰像一顆炸彈。
瞬間引爆了沉寂已久的古裝劇市場。任嘉倫憑借廣平王李剔一角，以其精湛的演技和深情的形象，迅速捕獲了無數觀眾的心，一躍成為當時最炙手可熱的頂流小生。按照娛樂圈的常規操作，剛剛爆紅的男藝人，尤其是走男有份、女有份路線的偶像，最忌諱的就是曝光戀情。團聚佢千方百計地隱藏藝人的私生活，擁持單身人設，以便最大化地收割粉絲功利。任嘉倫的團聚當時也是這麼想的，甚至有傳言稱團聚工作人運輪番上陣勸說任嘉倫，希望他能暫緩公開戀情，至少等這波熱度過去，站穩腳跟再說。畢竟官宣戀情的後果誰都無法預料，大規模的脫粉幾乎是板上釘釘的事，隨之而來的商務資源流失，商業界直跳水，對於一個剛剛嘗到走紅滋味的藝人來說，無疑是致命的打擊。在這個關乎前途命運的關鍵節點，任嘉倫卻做出了一個震驚了整個娛樂圈的決定。2017年3月7日，他直接在社交媒體上曬出了與聶歡的合照，大方公開了兩人相戀5年的戀情。他在文中沒有絲毫遮掩，字裏行間都是對這段感情的珍視和對聶歡的感激。這一舉動無異於在平靜的湖面投下了一顆深水炸彈。果不其然，輿論瞬間爆炸，大量粉絲因為接受不了偶像英年早婚而選擇退粉回踩。據不完全統計，當時掉粉數量高達幾十萬，好幾個已經談好甚至即將官宣的商務代言也緊急叫停或換人。面對這場由自己丈夫公開戀情而引發的網絡風暴，薛歡承受的壓力是外人難以想象的。他不再只是一個普通的素人，而是成為了無數狂熱粉絲眼中搶走他們老公的敵人。網絡上開始充斥着對他的人身攻擊、惡意取斥甚至詛咒。有人說他長相普通配不上任嘉倫，有人說他心機深沉用感情綁架了任嘉倫，各種難聽的詞彙如潮水般衝來。如果換作心理素質稍差一點的人，面對這種鋪天及地的惡意，恐怕早就站出來哭訴或者回應了。但薛歡沒有，他選擇了最為決絕的一種方式，徹底隱退。在《大唐榮耀》播出後不久，薛歡不僅未有借着這股東風復出拍戲，反而推掉了所有後續的劇本邀約，徹底退出了演藝圈。他註銷或者停更了所有社交賬號，不接受任何媒體採訪，不參加任何綜藝節目，甚至連任嘉倫的粉絲宴面會、姜公宴都從不露面。他就像從這個世界上蒸發了一樣，如果不是任嘉倫偶爾在採訪中提及，人們甚至要忘記了這個女人的存在。這種隱忍是一種極具犧牲精神的成全。他深知，既然任嘉倫選擇了在事業巔峰期給他一個名分，那他就不能用這個名分去消費他、捆綁他。他的消失是為了給任嘉倫的事業讓路。只要他不出來作妖，只要他不把家庭生活當成流量密碼，隨着時間的推移，大眾對於任嘉倫已婚這件事的敏感度就會降低，任嘉倫也能逐漸從偶像轉型為演員。事實證明，他的判斷是正確的。風波過後，雖然失去了部分女友粉，但任嘉倫憑借過硬的作品，如《錦衣之下》、《周生如故》等，成功吸引了更多關注作品的路人粉，一步步坐穩了當紅小生的位置。時間來到2026年，距離任嘉倫官宣戀情已經過去了將近10年。這10年間，任嘉倫和薛歡育有一子，一家三口雖說低調，但也算安穩。然而，互聯網是有記憶的，但互聯網的記憶往往又是碎片化和獵奇的。就在所有人都以為這對夫妻會一直這樣平靜地生活下去時，一則爆料再次將聶歡推到了風口浪尖。2026年7月初，知名狗仔劉大誰在直播中扔出一顆重磅炸彈，聲稱任嘉倫與薛歡已經分居。爆料依據近是因為任嘉倫在上海參加商務活動期間，連續2個晚上都住在品牌方安排的酒店裡，而沒有回他在上海的家。劉大誰在直播中甚至用極具煽動性的語氣表示，兩人同在上海，且有孩子，
卻不回家住，多少有點問題。此消息一出，立刻衝上了文娛熱搜榜首，引發了全網熱議。一時間，任嘉倫分辨、涉歡忍無可忍，終於被拋棄等話題甚囂塵上，無數吃瓜群眾搬好小板凳，等待着一場撕逼大戰或者悲情戲碼的上演。大家的目光再次聚焦到了涉歡身上。這一次，所有人都在想：你老公都被狗仔拍到夜不歸宿了，你總該出來走兩步了吧？哪怕是發個模糊的朋友圈截圖暗示一下，或者是點讚一條情感雞湯微博，甚至是被拍到一張表情落寞的照片，都能成為這場大戲最有力的注腳。然而，涉歡再一次讓所有等着看戲的人失望了。他依然沒有任何回應，社交平台一片死寂，沒有小作文，沒有陰陽怪氣的歌詞分享，甚至沒有任何行程被拍到。他就仿佛這件事與他毫無關係，仿佛那個被狗仔爆料分居的女人不是他一樣。就在各種謠言和猜測即將發酵到頂點時，任嘉倫本人迅速出面進行了闢謠。他解釋得非常清楚，那幾天工作收工已經是凌晨2、3點，第二天一大早船有拍攝任務，家離工作地點很遠，來回奔波需要2個小時，不僅自己精力跟不上，深更半夜回去船攰吵醒已經熟睡的老婆和孩子。為了不影響家人休息，也為了能多睡幾個小時保證第二天的工作狀態，他才選擇了就近住在酒店。他明確表示，這就是藝人再正常不過的工作安排，並強調自己和涉歡10幾年的感情非常穩定，分居的說法純粹是無稽之談。隨着任嘉倫的回應，這場鬧劇很快平息。仔細分析這次事件，涉歡的人再次展現了超乎常人的智慧和定力。她太了解自己的丈夫了，也太了解這段感情的基礎有多牢固。他們曾一起住過地下室，一起吃過泡麵，一起熬過那些看不到希望的日日夜夜。任嘉倫能在最紅的時刻給他名分，這說明他在乎的是他這個人，而不是外界的眼光。10幾年的相守，還是狗仔憑這2晚住酒店就能瓦解的？如果涉歡真的因為這種可笑的爆料就火急火燎地跳出來自證清白，或者發一些含沙射影的動態，那才是真的着了狗仔的道，不僅拉低了自己的格局，更會將原本已經降溫的熱度再次炒熱，讓私生活淪為大眾的笑柄。涉歡的忍是一種磨蝕的力量，他用實際行動告訴所有人，我們的感情是我們自己的事，不需要向外界證明，更不需要配合狗仔演戲。這種無聲的回擊比任何律師函和聲明都更有力量。他忍住了在公眾面前證明自己婚姻幸福的虛榮心，忍住了被惡意取測時的憤怒，忍住了利用丈夫名氣為自己博取關注度的誘惑。回顧這10幾年的歷程，涉歡的能忍體現在了方方面面。第一，他忍得了貧窮如低谷。在任嘉倫一無所有、前路未卜時，他沒有嫌棄，而是拿出積蓄，甘願陪他吃苦。這種對物質匱乏的忍耐，是今天很多速食愛情無法比擬的。第二，他忍得了被抹黑與攻擊。在任嘉倫官宣後，面對粉絲的謾罵和網絡暴力，他沒有回罪，沒有肉慘，而是默默消化了一切負面情緒，守住了家庭的平靜。第三，他忍得了名利的誘惑。作為中戲畢業的專業演員，他完全有能力在演藝圈佔有一席之地，但他甘願放棄自己的事業，退回家庭，去做那個成功男人背後的女人。這需要極大的勇氣和對自我價值的重新定位。第四，他忍得了孤獨與等待。演員的工作性質決定了聚少離多，任嘉倫常年泡在劇組，他需要獨自承擔起照顧家庭、養育孩子的重任。這種守候式的孤獨，非一般人能及。任嘉倫也深知妻子的付出，他曾多次在公開場合表示，娶到涉歡是我這輩子最幸運的事，並坦言沒有他就沒有今天的我。他在圈內也一直潔身自好，拍戲時如合作女演員嚴格保持分寸，從不炒作曖昧緋聞，被戲稱為已婚男演員的標杆。
甚至在2020年，當網絡上再次出現針對聶寬的惡意言論時，任嘉倫毫不猶豫地發布了律師聲明，強硬護妻，警告造謠者。這種雙向的守護，構成了他們婚姻最堅實的護城河。涉歡的印引並非傳統意義上的委曲求全，而是一種基於強大納心的主動選擇。在這個人人爭當網紅的時代，他反其道而行之，將隱私視作最寶貴的財富。他不把婚姻當成博取流量的工具，這反而讓他們在這紛繁複雜的娛樂圈裡獲得了難得的安寧。任嘉倫能夠心無旁騖地鑽研演技，從偶像派一步步碎變成為實力派，背後離不開聶寬穩固的後方支持。這起分居風波就像一面鏡子，照出了娛樂圈八卦生態的荒誕。狗仔緊蹦幾段在酒店門口的模糊視頻，就能腦補出一部年度情感大戲，而真正牢固的感情，卻偏偏不需要任何鏡頭前的作秀嚟證明。涉歡的沉默，是對這種荒誕鬧劇最優雅、最有力的反駁。最後，我想做一個理性的總結。作為旁觀者，我們應當理智地看待明星的婚戀生活。明星也是普通人，他們的婚姻和感情同樣需要經營和呵護，同樣會面臨各種現實問題，但絕不該成為全民猜疑和娛樂消遣的犧牲品。將心比心，誰也不希望自己正常的加班或出差，被鄰居或同事解讀為家庭破裂的信號。任嘉倫和涉歡用10幾年的相守，證明了他們抵禦風浪的決心和能力。作為觀眾和粉絲，或苦我們最好的支持，就是保持善意和距離，將目光更多地聚焦在藝人的作品上，而非無休止地窺探他們的私生活。畢竟，真正的幸福從來不需要活在熱搜裡。讓我們倡導和平，理智地吃瓜，尊重每一份真摯的感情，也祝願他們一家3口能繼續安靜、幸福地走下去。